的，你没有看错，这个视频里有个声音，只有孩子才能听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如标题所见，这期视频是一个声音挑战，我会播放3段声音，其中最后的那个声音只有孩子才能听见，所以14岁以上的观众建议退出这个视频，因为你可能完全听不见它。在挑战开始之前，只有 6% 的人能在3秒内点赞和关注，你是这 6% 吗？那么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。这个声音绝大部分人都能听见，如果你听不见，建议马上就医。那么第二个声音，3、2、1。这个声音对听力有一定的要求，但还是有不少人能够听见。接下来只有孩子能听见的第3个声音，3、2、1。你能听见吗？这个声音为高频率稳音，而大部分孩子的听力会比成年人更优秀，所以会比较容易听见第3个声音。如果你也听见了，欢迎在评论区集合。觉得简单的也可以去我的主页参加更多挑战。好了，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